做人呢，千万别看不起别人，老天爷面前谁都是孙子，也别看不起自己，老天爷呀会疼爱每一个孙子。鸟活着的时候吃蚂蚁，鸟死了，一群蚂蚁吃鸟。一棵大树可以制造100万根火柴，但是别忘了，烧掉100万棵树只需要一根火柴。时间和命运随时都在变，山不转水转，做人要向竹子学习，扎根向下，虚心向上。做人更应该向雨伞学习，你不为别人遮风挡雨，谁会把你举在头顶呢？俗话说得好，人生路很长，千万别猖狂，日后指不定谁辉煌。今日你对他冷言无礼，明日你可能会高攀不起。谁的人生都不容易，笑人等于笑自己，谁敢保证你的人生就能够一直春风得意呢？